Happy New Year！ 好吧，你会骂人了，那是我的礼物。是什么？等一下，我有词啊，不要打断我。送你一盆朱顶红，祝你2023朱顶红。所以这个是什么意思啊？不会，鲜花有期，但字幕永不凋零。虽然2023也还没红起来，那就让我们共同展望 Remix 2024注定红。